洗衣服的次数可太少了，出来自驾游这么久。朋友们，你们好啊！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中国最冷的城市，昨天晚上最低温零下42度，屋里边最低温零下12度。昨天晚上这半夜煤熄了，还给它加过一次煤。不加煤的话，估计我在屋里边能达到零下20度。电热毯先关一下，有电热毯还是挺暖和的。刚刚起床后给它加的煤，燃起来了已经，看有点少。今天我要烧一天的煤，把屋里边给它烧到零上10几度。我的衣服都已经穿完了，这个给它洗了，这个给它洗了，还有袜子，袜子给它洗了，毛毡的鞋垫给它洗了，就是上一次洗澡的换下来的衣服，这些衣服都是需要洗的。去接点水回来，把水壶也拿去接水。太冷了，刚刚去，还是把手套带走吧。看看那个山顶上面的大仙梨，这个离得有点远，看着树都好小啊，像草一样，其实全是大树啊。自己的儿子咬啊！一只手要提2桶水，锻炼太少了，提个水给我累得够呛。看看屋里边多少度啊？哦呦，零下11.4度。再看刚刚提回来的水，放在屋里边结冰了，它居然。今天中午吃一个泡面吧，泡面只吃白象的。这个是什么？火鸡面。不要火鸡面。想想那会儿刚出来那会儿，一路上白天一顿泡面，晚上一顿泡面了，天天吃泡面，都吃不腻。哎呀，吃完饭了，好吃吗，艾姐？2包泡面，半斤羊肉，2杯豆浆 ，nice， 还有一个帕帕干。吃完饭要开始干活了，现在屋里的温度是零上5度，衣服都给脱了，洗衣服了还准备。就是这一堆，抽开内件啊，先拿起来泡泡吧。这个水已经烧开了，这个水从不动河接回来，放在屋里边还结冰了，然后水桶放的这个位置也结冰了。有这么冷吗？洗脚盆也用上吧，没有那么多盆。这个泡完换这个泡。洗衣服的次数可太少了。出来自驾游这么久，可能没有洗过10次衣服了。衣服这边已经洗好了，但是我要晾衣服的话，我要用一根铁丝，因为没有杆毛在屋里边，我就是买了铁丝，昨天买回来的，打算给它钉一根绳子，从那边开始钉，然后这边钉在那儿，我在屋里边火给它升起来，把它烤干，看看行不行啊，好不好使？那个凳子垫着。那边它哈不好搞，
得钉在那个木头上面，我要踩在那个桌子上面去。不能翻了吧？开不得玩笑哦。没有东西给我扶一下嘞。嘿，摇摇欲坠。看我这大胖子，这桌子承担了他不应该承担的。还有就是顶上还得钉一颗呀，6颗钉子就搞定。但是我自己想的，不知道他能不能扛得住。这顶上再给他钉了，不够高啊，我这个。没有那么高。我怎么给它定呢？高度不够。那个高度不够，我搞了一个桌子，但是这个桌子好像又太高了，这要掉下来不得摔惨了呀！这样行不行？这掉下来就摔惨了啊！我去，哥，挺住啊！有点挤啊，这个桌子先给它搬走，桌子不用它了。哎，谢谢老大哥，谢谢你挺住了。外面好冷啊，我就要给它吊一根绳子。哦，嘿，稳住啊，哥们儿，稳住，我就踩一下了。哎呦，实在拧不动了。哎，这就能挂得到。哎，给它收紧一点，好接水。落在我蓝色百褶裙上。哎呀，嘚，滴呗就，它滴在这儿来了，还冒烟了。温度还是很高啊，这个现在室内的温度是5.1度，大火给它伺候着，今天就这看着还这么多水一直在滴，也不知道啥时候能干。反正我走的时候把煤给它压好，因为我要去买菜去了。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了，人生不过3万天，开心一天是一天。感谢大伙儿的观看，咱们下个视频见，喜欢的点个赞，拜拜。